等一下，我想你亲亲我。喂，你是想让我陪你说话吗？还是想连着线让我陪着你？你随便说，说什么都行。那你等我1分钟。应该是洗完澡了，涂涂抹抹也完事儿了。现在是要去刷个牙，然后上床接着说。恭喜你猜错了。我呢，才想起来我行李箱还没打开，所以我现在准备收拾一下。明天我回俱乐部，顺便就把需要干洗的衣服拿出去干洗。你要是没力气说话了，你就听我说。好。我还没跟你讲呢。我这次比赛啊，最后的时候特别悬，差一点就输了。我这次能赢，靠的是刘欣冉失误。如果有下一次，一定要认真比一回。不过我哥从小就跟我说，运气也是一种实力，你说对吧？你哥竟然还能说出这种话，他这个人最不相信的就是运气，只相信勤奋。你没想到的还多呢。我哥这个人啊，其实有挺多面的，就像我完全不知道他以前还谈过恋爱，但是你就看到了这一面啊。小六，以后要学着怎么和人打交道，不能开口就呛，要谦和、包容。怕就怕世人一张嘴，人言可畏呀。我爸妈走那天，在追悼会上，我也没有哭，不知道为什么，就是不想流眼泪。我弟倒是哭得挺惨，因为这件事情，家里亲戚说了我好几年。你今天看着我，觉得奇怪吗？我今天确实注意到了，所有的家属还有徒弟，大家握手的时候都在哭，除了你。是啊，除了我这个最受宠的小徒弟。你能注意得到，别人也注意得到，
但说难听了，真是什么都有可能。没有啊，我不这么觉得。而且，我妈很在意这些，她很讲究这些的，她都没有说过什么。睡吧，我周四去送你。好。晚安。李阳，醒了。那我挂了，你接着睡。等一下，我想你亲亲我。醒了。